这种骗子电话呢，打过来以后，如果你脑子清醒了，你可以逗逗他。但是呢，如果你不够自信，千万不要逗他，逗他逗着逗着，说不定你就被他逗进去了。来看这把低保的话，是一个挽留底牌的红夫人啊。带闪现，我觉得四抓的可能性很低，我觉得大概率是一个失常。然后失常的话呢，因为这套阵容没有机械师，所以说他如果上来能够两个镜子抬掉一个红那个空军或者是祭司的话，有机会能赢。但是说实话，他如果说你这两个镜子抬掉意味着什么？意味着求者这边其实没有什么转点，没有什么转点的，你可能踹不到东西，对吧？也就是他这边其实可能需要走位避一波，对吧？他还得演，他还得勾引穷者进行转点，然后第二个镜子把你给抬了，才能踹到东西，他要踹到东西才行。这里的话第一个镜子以为人在后面，那第一个镜子没了呀。哦，人是从后面打洞进来的，错怪低保了，不好意思，刚刚没看清楚，因为它是一个那个透视视角，没看清楚。这手洞一打，等于说一个洞换了一个镜子，低保血亏，再一个洞拉开进二楼了，进了二楼，这个人可能就不好抓了，抓了。时间上面来讲，这边镜子台来能包得住吗？切过来到脸上一刀，好的，这边的话。大家可以看到上戏这边的一个走位啊，明显是顿了一下，摇摆了一下，防你一手震慑落地，他得先去踹机子，踹完机子以后再来抓这个祭司才行。这边直接抓这个祭司是不太行的，我觉得直接抓这个祭司，低保已经丢失了他的这把四抓的可能性了。因为这边你击倒这个祭司手里有一个洞，也就是说你这个洞，你这一个镜子不一定能抬掉，你只能把这个洞处理掉，然后再来抬镜子才能击倒这个机子。那这边的机子已经亮了，机子亮了以后，你这边踹不到东西，那你这个市场这把的一个作用就很弱很弱了，没了，已经没了。就是对于一个失常红夫人来讲，她的赢面对于她的一个四抓节奏点其实要求很高的，就是两个镜子要带走一个人，并且这个人倒在遗产机，她才有四抓的可能性啊。所以说这个剧本的一些需要的一些要求点很高很高啊，打到现在这个局面的话，已经不可能完成四抓了，除非求者这边什么掉线啊什么的，吃个震慑都不行，震慑都不行，哪怕这波没救下来，比如说这边外置位打一刀，然后算了就去外置位打一刀，然后再吃个震慑，我觉得都没有四抓的可能性了，因为你外面两个人修嘛，你这边还得等那个把这个人挂飞，然后再挂上空挂佣兵。这时间的话，外面机子点亮，跑一个是可以跑的，没了没了。怎么说呢？其实我觉得还是打女巫会好一点，但是女巫这个角色它是需要非常高的熟练度的。从这把必须要四抓的局来看，依然选择红夫人，可能最近低保没有练女巫。那还是阿东东厉害呀，不愧是老队友啊，摸得门清，对吧？刚才还在说呢，这把不搬女巫可能要出事，不会不会，阿东东这个还是可以啊，但毕竟打自己队友，一刀打，这里再来救一波，甚至是一个四人开门战啊，这边再来救一波，甚至四人开门战，这个局感觉要三跑啊，感觉要三跑。应该是一个四人开门战，然后大概率三跑。为什么说三跑呢？我们可以看下剩余的东西，祭司手里两个洞，佣兵两个护臂，空军一把枪，三个勾，这等于说是一个什么满配的一个穷者阵容。镜子还提前交了，那这边震慑一打的话，马机点亮，完了，这个局三跑的概率高达 49.4%， 这个三跑率很准确。为什么呢？大老师给的四跑有可能啊，四跑有可能。有枪，这边有枪，祭司拉大洞了，交枪开门，哎，金身可以。外面的话还有一手薄命，但是这个薄命是病患的，应该不会来了，走了。那也是恭喜斗五啊，今天斗五在最后一局第三局的时候啊，无论求生者还是监管者打的都非常的好啊。
低保的话，其实我觉得没有什么太多的办法的，因为这个局这张地图你一个红夫人想要四抓，对于他来说这个要求太过于严苛了，可能有100种开局他只有当中的一种或者两种，也就是1%-2%的可能进入到这一个四抓的剧本，那几率太小了嘛，被穷者打到其实我觉得也没什么太多可说的。好的，那我们休息一下，看今天的第三场比赛了。